小心接受我最懂你的爱，最先入喉，像个人气包吃不下的枕头。有没有小哥哥要加我啊？有没有小哥哥加我的？加不起，100多块钱加不起吗？这么多人看你玩手机，我不是在玩手机，我是看你们说的话。我如果离远了，我就看不清你们说的啥。有是非对错。唱一个猪之歌。